今天我们修这台洗衣机是一台美的的不排水是吧？我试一下。启动，水出来了没？这不出水呀？出来，把这要出。这底下东西你给我瞅瞅。出水出的少？嗯，有可能堵住了。好，它这个出水就是出的少，一会儿我们看一下里边有没有这个异物。把这里先给大家看一下。一会儿你把你们手机掏出给我一个，你把一分给你那种资料就。好，这里看着没事，一会儿我们把上边打开看一下。好，刚才看了下边没事，我们把这个盖儿给大家看一下，里边有没有堵着。它这个是洗浴溶肤之后造成的这种情况。好，这个盖儿已经打开了，我们往这里支一个改锥螺丝刀，这样它就不会跑了。你看这些鸭子毛，是不是？这里还有这个地方，全是这个鸭子毛，说明啊里边肯定有鸭子毛堵了。一会儿我们把这个一圈也给它拆下来。好，这个大螺丝已经拆下来了，但是发现一个难拆的，就是这个波轮。我刚才怎么用力它是拆不下来。一会儿我们给它加一下热。这是找了一个吹风机，我们给它通上电。啊，你这插座还有点问题。你看有这问题。好，好，刚才用这个吹风机加了一下热，我们用锤子跟一跟，瞅瞅能不能下来。啊，还是下不来，那没办法了，只能从下边套一套就得了。拆不下来这个啊，硬砸怕给你砸坏。你再回给我买一个去。还是的，一会儿待会儿我给你买个洗衣机去。你都得给我买个洗衣机去。我都不拆了，我拆底是给你套它得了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洗衣机放倒之后，你看下边这里有两条螺丝，我们把这两条螺丝给它卸掉。刚才把多余的水已经放了。接下来我们还是找一个吹风机，把这里加一下热。你看，这里是用胶粘的，我们给它加一下热。你看，这里刚才给它加了一下热，加完热之后，这样我们一转，看就下来了，是不是？你看这里边堵的全是黑乎乎的，一会儿我们把它掏出来。你看这什么东西子？好，现在已经没了，就是一堆这个乱七八糟的，你看全是这个东西的。还有这个，一会儿我们用胶给它粘上，试一下，看排水正常不正常。好，刚才花了点时间，已经弄好了。你看，现在正在洗。好，我们试一下脱水，一键脱水，启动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排水管。看，现在就痛快多了，是不是？说明它这个就是堵了造成的。